这个是不是我们今天啊，针对昨天所发生的事情，我们要来拜访一下尤院长。我们有三个问题要请教他。第一个，立法院的惯例，我们都是大家用排队去登记发言，绝对不可能两个门同时开，从逻辑上也不通。那昨天是他们所开了后门，昨天七点钟开了后门，有民进党的委员尾随，啊，我们现在讲尾随，这个议事处的相关人员进入到了议场，这个失去了一个公平的问题啊，所以这一点要请尤院长说清楚，绝对不像蔡其昌讲的，这是上一届大家所在协商时候所签字同意的，我昨天看了，柯建铭拿给我看，绝无此事，所以蔡其昌啊有失公平的处理。第二件事情是总咨询的次序，按照立法院咨询刑事法第十九条，你要前一天一定要送到名单到院里，而且要发给各个要询答的委员以及其他所有的委员，这个次序咨询刑事法到里面没有，倒是没有提说当天可不可以换，但是按照惯例，当天如果要换，要经过双方的同意，也要在那个名单上，否则你会影响到其他后续委员的权益。举例，轮到我排第三个，我还没有准备，我因为按照我们的理论逻辑，前面还有两个人各三十分钟，我有一个小时要回去，我通常总咨询都会请我的秘书到现场放我要问的问题相关的资料或影片，我连这个时间都没有，我相信陈玉珍委员也是如此。所以蔡其昌委员严重的处理议事不公，我们在这边也要请这个第二个问题要请教一下尤其会院长。第三个，我刚才讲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都是蔡其昌委员也是副院长，严重漠视委员的权益跟不符合议事相关的办法或者是惯例，所以我们要求要把蔡其昌副院长移送到纪律委员会。这是以上我们这三点，好吧？我们现在跟有一点约好了，我们待会儿出来的时候再向各位女士先生来报告，好吧？谢谢。抱歉，好。他主要想问到，就是昨天其实人身上报告了22秒，然后总共是54个字，可是他们就觉得说，很多民众都觉得说，这样好像让苏院长轻松过关了。那请问北港还有没有更好的措施的方式？我想我们一直要求的，尤其是国人这段时间3+11的破口，还有防疫三级警戒4个月造成整体经济的停顿，苏贞昌院长真的要负起最严格的责任。而苏贞昌院长不愿意道歉，不愿意向全国人民面对这样的一个状况，真的，苏院长要做的事情是道歉，而不是上台报告。尤其22秒钟，国人看到这样的一个报告，确实是大家都没有办法接受。书面报告里面还自夸自擂台湾的状况，真的，我们希望苏贞昌院长好好的面对民众的愤怒，真诚的向国人道歉，可以吗？那他们是有些人认为说，除了让他报告，应该说他22秒就轻松 pass 了，这等于说
说也是惩罚他如果没有执行或什么样的，那有没有更好的措施，就是可以让他完整的向国人说明？我想接下来，因为孙昌院长不愿意面对，所以接下来我们在每一次市政总巡都还会有其他的方式来要求苏贞昌院长面对，啊，这一点是我们共同党团会一起跟民众站在一起，并且要求苏贞昌院长负责面对的。所以星期五继续飞。目前党团大会好不好？好 ，OK， 好。大概有哪些方式可以先讲？有党团同意公布了，哈 ，OK， 因为是干部，哈，好，谢谢，好，我再进去，好，谢谢。你来回答，你来，你先回答啊。那刚才啊，现在几点钟？现在快十一点。哎呀，我们跟院长谈的这个时间啊，跟各位报告，我们跟议事处长还有总务处长谈的非常的不愉快，因为我们举的这些实际的法条案例，就是不公正、不客观，好吧？这个我们可以把刚才进行的议程里面呢，请我们陈玉珍委员跟郑林委员两位分别回答各位的问题。这个国会的主席哈，还有立法院哈，应该维持国会的尊严哈，要公正哈的处理这些相关的事务。昨天几个重点，第一个开门的时间，第一个。本来一向都是只开前门，昨天竟然为了让民进党走后门，连后门也开起来，而且时间上来讲，没有前门没有准时在七点开门。我们要求，我们等一下就要去看总务处的这个录影带。好，第二个质询的部分，质询的顺序，邱显智委员已经质询六分钟了，竟然可以违背立法。会议主席竟然可以违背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十九条哈，应该要在前一天确定这个质询名单。昨天邱显智委员已经质询六分钟了，还有20分钟，竟然主持会议的蔡其昌副院长让他来调换，啊，这个违反立法院职权行使法，而且从来没有这样的例子。好，所以呢，我们要求哈，这个东西，这个我们请这个游锡堃院长哈，必须站在国会议长的高度哈，给国民党团一个，给全国人民一个很清楚的交代。因为如果此例一开，是不是以后任何委员质询个两分钟、三分钟，就随时可以再换别的委员再质询，然后再换别的委员下来质询呢？完全，立法院是全国最高的立法机关，竟然完全不按照自己所定的职权行使法去这个进行这个议事日程哦，我们感到非常遗憾哦。那个立法院不是民进党团的立法院，尤其国会议长是必须主持、必须有议事中立的哦。蔡其昌副院长哦，针对这个部分哦，严重的失职，我们也要求移送纪律委员会。谢谢。那个，我们请那个郑立文委员来回答各位的问题。各位有什么问题，我们要来跟大家讲。昨天的那个会议的那个议程，是不是主张就不算长？是。自行查。因为事实上，昨天一开始的时候，我们陈玉珍委员他是冲第一个进去，但是他就有注意到为什么七点了大门还没开。等他冲进去之后，不到三秒钟，议场已经全部坐好了。民进党的委员坐得非常的肃席，连台下的发言台不是只有台上的主席台哦。所以他们第一个为什么昨天破例四门同时开？第二个他们为什么提早开？今天我们在立法院多年来议事的抗争。我们曾经在临时会的时候，为了占据议场，必须前一天晚上破门而入，忍受入暑，占据议场。那民进党可以因为他们执政，就可以施压议事人员，并且相互勾结，让他们大摇大摆，根本不用排队嘛，就轻轻松松的进入议场，站好吗？站很满吗？今天不管政党议事如何的斗争抗争。你终究应该要维持一个民主宪政国家最基本的底线，就是行政人员，立法院的所有的行政人员必须中立。如果连所有的行政人员都为民进党开方便之大门，破坏游戏规则，这是昨天上午最主要一开始的时候，议事就进入非常严重的剑拔弩张，在一片混乱底下，他硬要让邱显智上台。邱显智也配合上台啦，既然配合上台，你就把你的30分钟问好啊！你不问不下去，你问到6分钟的时候，
因为议长从头到尾，昨天主持议会的蔡其昌不愿意处理任何在现场的程序抗议，所以是蔡其昌主动宣布休息的，是蔡其昌在他要求第一个邱显智质询，邱显智也全力配合底下，是谁让邱显智的质询中断？是蔡其昌，他自己要去负责啊！怎么可以在中间休息的期间违法违例？全天下你有听过说有总质询质询到一半可以换秩序的吗？可以重来的吗？那如果这样子的话，以后立法院就是天下大乱了。所以在这种情形底下，议事人员为什么配合？是在立法委的压力底下不得不配合吗？立法院长必须做出公正的处理。昨天我们在议场就一而再再而三的要求要由院长出面，昨天的议事应该一切暂停，在这样子混乱不公违法的情况底下应该自始无效。我们也希望院长在下一次院会之前要做出让大家可以接受的公平的处理，否则这个会期立法院永无宁日，因为民进党跟整个立法院的行政体系勾结，破坏宪政体制，破坏游戏规则，破坏民主法治。国民党在这种情况底下一定全面抗争到底。我们会觉得昨天，因为昨天原本应该是院会嘛，这照我说应该是院长要主持，但昨天都是院长在主持，会觉得是院长把锅甩给副院长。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柯建铭，民进党觉得游锡堃还会有一点点尊重民主宪政的心情，而不愿意配合他们做这种龌龊下流的演出，所以用了一个很好的理由，昨天是民进党的党庆，所以院长去参加了党庆相关的活动。所以昨天我们一直要求院长出面，说院长不在，但没有关系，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他终究要回来，终究要面对。我们也希望在这边，我们已经做出对院长最大的尊重跟善意，希望他能够秉持着立法院院长的高度公平的处理，未来能够让议事顺利的进行，所有的责任民进党必须扛起来。那礼拜五还是会持续杯葛吗？那包含我们要看明天立法院处理的态度。我来回答好了。刚才在一个小将近一个小时的最后的结论，尊重游院长，他要看到书面的报告，所以他明天早上会给我们一个书面报告。这件事情不是针对陈玉珍、费鸿泰，因为我们的质询的权益啊被剥夺了。我们通常我们质询都会按照那个报表，我们知道我们多少时间以后我们会回来，我们要准备。完，蔡其昌刚才我们政令委员代表国民党团发言，他破坏了昨天早上处理的方式，不公。下午对已经进行的巡党用这种史无前例的方式来处理，不公也不守法。所以明天我们会看到这个报告，如果这个报告是不公平的，是破坏法治的，这个事情不是只针对费鸿泰跟陈玉珍委员，也不是只针对中国国民党的党团，那是针对整个中国国民党。我们一定会跟他讨回一个公道。也就是说，这个礼拜五如果不明天不给我们一个交代，我们礼拜五当然是不会让议场安静的，好吧？谢谢。总多人请教一下，因为昨天那场抗争了，大家觉得说好像只有你们三个在冲，尤其玉珍委员还冲上前手，还有一些受伤。他们说呢，其他委员怎么都在台下，都懂不出。我们这个麻烦呢，外界如果有这样子的质疑，不要去用分化的方式。我们昨天都是有分工的，这个分工是我在党团会议或者干部会议，我亲自拜托委员这样做的啊，没有说只有我们三个人或哪个，全部是将士用命，好吗？谢谢。那包含谁？有些人认为说谁？有些人认为说，像昨天其实让苏贞昌他是22秒报告54个字，这样反而让他是轻松过关。那除了背格之外，还有没有更有效的做法？我想每个政党都会对他自己做的事情向社会交代，为自己负责。苏贞昌院长
22秒，52个字吧，哈，他也是为历史负责，他也为他自己负责啊。他的问题我们不回答，我们的事情我们自己做，我们自己负责，好吧？那你办了50要用什么方式来背？还没有，实不相瞒，还没有做决定，因为看到明天的报告，再跟我们才会来讨论，好不好？谢谢大家，感谢各位。